自己衝動犯下嘅錯事，赴台受審服刑。就因這撲街歸宿兼殺賴，謀殺女朋友綠帽不敢戴，如今仍未自首，繼續潛逃，用緊我教佢過不遂，養緊佢。承諾係任你講，從來未曾實踐過，話自首又再拖，誰人又能奈你何？亂世都全為你，無緣顧慮了香港，你可知內疚麼？街仔真的確巴閉，林鄭也沒有計仔，自首趕過肯去，然而最後也甩底，導致引導修例，害到港人日日翳，為引導你這撲街仔，幾乎令 World War III 降世。交俾你聽 Music。